再来 D D D 公文字，我们再从最原本的去抠，新建。那我现在建一个，对称，对称公差。好，继续，前面都不要动了，直接动公差。从这个地方有个公差，这个地方请你选择对称。那通常来讲，我们的对称来讲的常态都是小数点2位。那这边会有个值，比如说我设定为0.1，这时候的公差就会出现0.1。好，那当然相对的这边我就不用去改变了。那我希望我的这本身的位置是在它的下方。好，一样确定。这边就做了好一个了，对不对？可是以后的对称公差有可能会2组啊，或者3组啊。这时候怎么办？针对你公司里面的对称公差，你去找常用的有多少个？比如说有3个，那就找新建，再以这个东西再做新建，以它的公差有没有？我再做对称。可是呢，我希望说我要能够很清楚知道我的公差是多少，所以我在后面会再多加个0.2，代表我里面的数字就是什么？正负0.2，知道吗？这样是不是很清楚？可是之前没有做嘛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们回来再改。按滑鼠右键选择更名，把这边里面的数字是不是0.1？这样懂吗？好，我要增加3组嘛。经过我们去查之后，原来我常用的就是0.1、0.2、0.3。好，继续，从这边就改0.3。转眼之间是不是3组好了？再来，再新建。对不起，我选择一样的这个 ISO 新建。那我这边呢做一个叫做偏差公差。那偏差公差呢，我可以这边做一样，刚才讲的一个叙述。比如说我的最大值是0.1，那我的最小值是负的0，负0哦，负0是不是等于0？对吧？好，一样啊，继续，直接跳公差，选择我们的偏差，一样0.1，下限值就是0，这样懂吧？这边就出现，好，按确定，这一组了。我们在这一组里面再做一个新建，把它拉过来，查第二个，你公司里面常用的，比如说我用最常用的，有可能多少？可能是0，变这边是0。那这边是负0.1，对不对？好，按下继续，这边就改0，这边就改，不用多打负号哦，它会自动带负，它自动会带负号。前面这个上限是加，下限是减，好，这样就设，这样是转眼之间2组了，好，2组了。好，再来我做一个是美规的。新建，美式用的，美式用的所谓的上下限，上下限。那通常来表上下限的时候也是一样，你应该要多少给它？比如说，我做0.5。我要增加这个数字，要增加0.5，另外一个数字呢，我要减0.2。好，继续从公差里面挑我的上下限，上面这个就是0.5，下面这个就是0.2。这什么意思哈？也就是说，我举一个这样来讲，假设我的原本尺寸是100，对不对？可是遇到这样的话，它就会标多少？100.5。
下面这个会标多少？99.8，这样懂不懂？直接呈现数据了，哦，呈现这个数字出来。好，做完了，这是转眼之间做完成了哈。好，我这边等大家。